其实不是只有大人会打呼，小朋友也会。但是小朋友打呼，你们有没有想过有什么影响？所以这一集就是教大家怎么帮自己的小孩不要张口呼吸。哦，很难呢，你不能把嘴巴堵住啊。你讲得好，有一种东西是可以把嘴巴闭起来的，你有没有看过？欢迎收看《好好生活，一起健康》。今天又来了，哇，画面又好和谐哦。哎呀今天我们要来聊拉撒的主题。哈，真的吗？跟我有关系？今天聊旅游不是吗？哦，是吗？没有准备，是我 Q OK 的，哦，OK 哦我 OK ，OK 临时 Q。你出去玩的时候有没有遇过有人很会打呼？我爸，我都戴耳塞啊，戴耳塞然后就马想要给他。上出卖爸爸，不是啊，耳塞是一定要的啊，一定要的。要把老公、爸爸都卖了，都当然卖光。啊，我先出卖自己家人比较快。小孩会不会打呼？哇，我小孩超会打呼，非常厉害，声音很大声。声音很大。其实不是只有大人会打呼，小朋友也会。但是小朋友打呼，你们有没有想过有什么影响？小朋友打呼就是影响我啊，哇，这个影响很大。那你觉得他睡得好吗？我觉得他睡得蛮爽，应该也不好啦。打呼人听说翻来覆对去，翻来覆去，可能呼吸不顺畅，会不会？不顺畅可能就会缺氧，对不对？可能交不到女朋友。那小朋友哎、没有啊，帮女朋友准备耳塞就好了。打呼大多都是张口呼吸，对不对？张口呼吸牙齿会很干，牙齿干就容易蛀牙，所以其实有一些小朋友蛀牙是因为张口呼吸，牙齿太干。哦，原来如此。是哦，然后有一部分的小朋友，他牙齿排列不正、龅牙干嘛的，也是因为鼻过敏而造成。我们张口呼吸，嘴巴张开嘛，张开这边会挤压我们的牙床、牙弓，就越挤越窄，牙齿就排列不正。哦，所以不是吃奶嘴造成的，吃奶嘴也会，哦，这样也会，所以牙科医师也会建议说什么几岁要戒奶，就不要加奶嘴。不要咬指头嘛，但是张口呼吸就很容易也会造成这些。也会。哦所以我们现在其实耳鼻喉科医师有跟小儿牙科做很密切的合作，就是要解决张口呼吸跟打呼。所以这一集就是教大家怎么帮自己的小孩不要张口呼吸。哦，很难呢，你不能把嘴巴堵住啊。你讲得好，有一种东西是可以把嘴巴闭起来的，你们有没有看过？封箱胶带。这是杀人犯法。不过真的有一种闭嘴胶带，是一种是圆形的，真假的？哪它贴起来里买？真我需要。的是胶带，有真的有。真假的但？是快给我链接。好，私下给你。这个国外有啊，台湾你可能就要找一些牙科诊所买。那台湾买得到，大多都是一字形的，就这样贴起来哦，，贴纸的，贴纸的啊，有那种狗骨头双 Y 型的都有，目的就是帮你粘起来，我知道有给狗的啦，狗就是带那个啊。有防咬的哦。对啊，人的也有一种这样罩起来的，啊，圈起来的，但圈起来效果一般不好，因为其实你随便撑开都有个缝。就是给小朋友贴一个胶带。但是建议贴之前，先把上面的通道先弄通，对啊，不然你就没得呼吸了。上面塞住，下面又被封住。对，所以上面就要先去排除有没有什么鼻过敏造成的鼻黏膜肥厚啊，或者是像感冒，如果感冒就要把鼻涕吸干净嘛。啊，那如果是鼻过敏，就要控制鼻过敏嘛。对，那如果上面弄通了，我们再把它封起来。如果说它真的闷住了，一般人正常的反应是确实会把它抓掉，所以才会说你要把前面、上面把它先弄通，再来封起来。啊，另外也有一些运动可以让你这边的肌肉比较强一点，不要打开。重点就是教大家怎么样可以教做复健。哦自己训练，你们有时候会发现说，蛮多人连白天都在张口呼吸，对，鱼啊，像开，像鱼一样。对，有些人习惯用嘴巴呼吸，嗯其实是不用鼻子呼吸的。哦，有些真的你真不讲，我没有想过我用什么呼吸。等一下回放可能就会看到你嘴巴是张开还是闭起来一直在动哎因为我平常好像都张开。张口呼吸，对不对？有些人可能是这样哦。平常就有一个方法可以训练自己不要张口呼吸，养成习惯，拿一杯水含着水，你含着水嘴巴张开会流下来像痴汉一样。对，你也可以保持你口腔润湿，因为你可能晚上都张口呼吸，口腔很干的嘛，所以这是一个方法。第二个方法是有点像是做复健，那这一个方法是嘴巴闭紧。是训练嘴唇的力量。第二个动作是舌头把它抵在嘴唇跟牙齿的中间，虽然动作不好看很丑，我示范给你们看，我不计形象。感觉蛮欠打的都。可以训练到你舌头的力量，不过最近还不错，因为最近大家戴口罩，你在里面做，没人知道。练，对对对，所以回去开始练可以。练一下。你示范我看看，是这样吗？哎，怎么他示范就还好，你示范就比较欠打？那你人的问题。示范看看，我比较偶像包袱，没有啦。就是这样在牙齿旁边这样绕，动作越慢越好，就是练舌头的力量。练舌头跟嘴巴闭起可是为什么要来的力量。练舌头的力量？
因为你睡觉的时候舌头没有力气就往后倒，所以舌头力量如果强，正常应该是贴在我们的上排牙齿的后方。你如果往后倒，你是不是更会打呼？对，这个有个疾病叫做睡眠呼吸中止，就是如果你舌头往后倒的话，堵住呼吸道，你可能就缺氧。你会发觉有人睡一睡突然就睡眠品质就不好，睡眠品质就不好，这就跟我的相关了。就我的病人有些睡眠不好，是因为这个关系。所以我觉得这个运动还不错，可以练一下那个嘴唇跟舌头的力量。所以这是第2个方法嘛。还有第3个方法是舌头吐很长。你可以尽量伸长，如果可以碰到下巴跟鼻子最好。你现在在玩他，对不对？这个是真的，这个是真的。你要让他示范一下。没有，这个就不示范，因为太烂。伸舌头往前跟往上，往左往右。这其实是刚刚那个画面的加强版，你不要偷偷练习啊？很难不太可能就尽量练。这样人中特别短的办法。也建议尽量在家里练。我们一般会建议一次练5分钟，一天练5次。5分钟蛮久的。我觉得久，那样会酸的。练的肌肉强度强一点，你晚上睡觉就比较逼得起来。但前提是把鼻子先弄通哦。治疗的方式就交给专业的嘛，就洗鼻啊、鼻喷剂啊，吃一些鼻过敏的药物啊、过敏原检测这些的。其实是有方法让你不要习惯用嘴巴呼吸啦。对，晚上睡觉都会流口水，那就一定是用嘴巴呼吸。十之八九就是你就张口呼吸，所以你就超适合练刚刚那个舌头往前伸，这样子往上往下这样，回去练。好，可以解决你枕头一直湿掉，因为我都侧睡嘛，加上你鼻子有点过敏，所以其实是可以处理鼻过敏，贴闭嘴胶带做复健，这样就会解决。闭嘴胶带大人也可以贴，大人可以贴，有大人版也有小孩子版的，这个蛮有趣，大家可以去搜寻一下。不然你出一个你的，也不排斥啊，你的长相就贴在这里。身旁有小朋友晚上睡觉会打呼、会张口呼吸的，回去用这些方法练一练。那如果没有改善的话，还是去看一下牙科跟耳鼻喉科医师，解决鼻子跟牙齿的问题。我觉得解决打呼的问题，全家都解决了，这个很重要。可能就不用来跟我要失眠的药、安眠药。所以我觉得解决这个问题，也可以解决很多问题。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谢谢。好，拜拜。